您之前我们做北斗星的时候，我们国内没有中国的星片。卫星导航就是 GPS 等等，在中国起的星片大概是2000块钱左右吧，大概这么样的。那做到今天，这个芯片被中国企业已经拿到的是最便宜，大概是6块钱，6块钱人民币还含税，并且这个芯片是水平，世界一流的水平。